两只猿猴惊讶地发现，眼前的女孩竟会开口说话。I have a name, May。此话一出，两人瞬间亚麻呆住了。而这就是最新上映的电影《星球崛起：新世界》。故事发生在凯撒大帝死亡后300年的世界。由于原流感病毒的感染，人类全部退化成了低智商动物，而猩猩则占据了地球，建立起了属于自己的王朝。What a wonderful day！ 他们不仅会驯马养鹰，还学会了用渔网狩猎人类当成自己的奴隶。而本片的主角诺亚正带着一起长大的伙伴苏娜和阿那亚在高空攀爬，寻找老鹰的巢穴。经过长时间的长途跋涉，他们在山顶终于找到了一只鹰巢。等老鹰飞走后，他们迅速来到鹰巢旁，却发现鹰蛋只有3枚。根据长老从小的教诲，凡事不能做绝，一定要留一个鹰蛋让老鹰继续繁衍。但是明天就是团结日，作为大哥的诺亚将这次机会留给自己的小伙伴，而他则继续寻找其他老鹰的巢穴。可前方的万米悬崖阻挡了他们的去路。诺亚环看四周，从旁边拔起一根铁棍，接着一个助跑，纵身一跃到了悬崖峭壁上。诺亚凭着灵活的身躯爬上峭壁，最终功夫不负有心人，他爬到了鹰巢上，看到了鹰蛋。他高兴地朝着小伙伴挥手。就在他伸手差一点拿到鹰蛋时，突然一个声音响起，只见一只老鹰快速朝他袭来，毫无预兆地将他撞了下去。不料巨石无法承受他的重量，开始滑落。千钧一发之际，他跳到了另一个石块上，可由于是滑坡，没有任何抓地力的诺亚不受控制地往下滑。他着急地呼喊伙伴的名字，然而下一秒，提心吊胆的两人缓缓探出头来，看到诺亚抓住了末尾的铁夹，还拿着鹰蛋朝着他们炫耀时，他们受惊的心才得以平静。就在几人满载而归，准备骑马赶回部落时，诺亚却发现马上的毯子不见了。突然后面的动静吸引了他的注意力，虽然不知道前面的东西是什么，但为了安全起见，苏娜毫不客气抛出了飞索。看着不速之客快速逃离，三人对视了1秒，立马朝着逃跑的方向追了上去。很快，三人追到了铁路旁，看到了挂在树枝上的毯子。为了拿回毯子，胆大的阿那亚走在前面，两人紧跟其后。阿那亚闻了闻毯子上的气味，他发现这气味并不是猩猩所留，这更偏向是人类的气味。但诺亚不相信，因为人类不可能出现在山谷里。就在这时，隧道发出奇怪的声音，吓得三人拿上毯子撒腿就跑。回到部落后，诺亚将带血的毯子递给了父亲，父亲只是轻轻一闻，便摆出一副恐怖的表情，质问诺亚。You did not go to the valley beyond. We did not go to Valley Beyond. I accept. 父亲让诺亚不用担心，回去好好筹备明天的团结日，剩下的他会派守卫将事情处理好。晚上巡逻的诺亚发现晾鱼竿不知为何出现了损坏，就在他修理之际，身后突然传来声响。诺亚来到屋内，警惕地环看四周，突然一个女人出现，将他撞倒，朝着屋外跑去。当诺亚追出来时，发现女人已经跑进森林，不见踪影。还没等他缓过气，胸口出现一阵湿润，感觉不妙的他朝着腰包看去，只见辛苦得来的鹰蛋已经破碎。一瞬间，他如同晴天霹雳，心情跌入谷底。为了明天的团结日仪式，他决定趁现在天还没亮，重新去找伊美。告别了伙伴后，诺亚踏上了寻蛋之路。可就在半路，诺亚发现不远处出现一阵阵电光和吵杂的打斗声。好奇的诺亚前来一探究竟，结果发现几只戴着面具的猩猩死在了这里。他刚要伸手摘下面具，后背突然袭来一只手臂，把他吓了一跳。原来是部落的守卫欧达。欧达用最后一口气告诉诺亚赶紧回去通风报信，说完便倒了下去。此情此景也让涉世未深的诺亚愣在原地不知所措，直到远处马匹的嘶鸣声才将他唤醒过来。诺亚赶忙向着一旁的树丛跑去，刚藏好戴着面具的猩猩大部队就赶了过来。领头的猩猩吩咐手下四散前去寻找诺亚的部落。诺亚大气不敢出，生怕他们发现了自己的藏身地。然而本以为自己成功躲过了他们的追捕，结果自己的马匹突然发出声响，引起了面具猩猩们的注意。领头的猩猩用电棍刺激马匹，让其给他们带路。看到面具猩猩的大部队向着自己的部落飞驰而去，诺亚拼了命的奔跑，想回去通报有人入侵，可即便四肢都用上，也依旧无法及时赶回。终究诺亚还是来晚了一步。部落之中火光冲天，哀鸣声不断。诺亚跑进部落，到处呼喊着自己伙伴的名字。突如其来的一发绳索直接将自己身旁的同伴拖转而走，伴随着接二连三的顶棚轰然倒塌，驯鹰一族也彻底消亡在了这个长夜之中。诺亚找到了被绑起来的同伴，刚想给其松绑之时，面具猩猩赶了过来，举起电棒就对着诺亚刺了过去。好在伙伴及时出手拦住了面具猩猩，诺亚也赶忙向着父亲所在的架楼跑了过去。面具猩猩为了镇压驯鹰一族的族人，领头的猩猩直接当着所有人的面残杀了部落长老，随即大声喊出了一句凯撒万岁，一旁的手下也跟着高呼凯撒万岁。此言一出，驯鹰一族再也无人敢反抗。无意间领头的猩猩注意到了还有一个漏网之鱼，父亲让诺亚帮自己释放所有的老鹰，只要老鹰还在，他们驯鹰一族就不会灭亡。诺亚听从父亲吩咐释放了所有的老鹰，转身看到领头的面具猩猩也爬了上来。面具猩猩启动电棒让诺亚的父亲跪地受擒，身为一族的长老父亲举起木棍与他扭打在了一起，但显然他根本就不是领头猩猩的对手。诺亚想去帮助父亲，却根本不知该如何下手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父亲被领头猩猩各种蹂躏。终于诺亚鼓足勇气对着领头猩猩砸了过去，此举也让领头的猩猩恼火不已，他打断木架试图阻止诺亚穿梭在2楼之上。诺亚凭借着自己敏锐的身手四处躲闪，领头猩猩启用电棍将他给电了下来。眼看自己的性命危在旦夕，关键时刻父亲抱着领头猩猩摔了下去，然而父亲的这一举动也差点让他丢掉了性命。站起身的领头猩猩对着诺亚父亲的胸口奋力敲击，诺亚见
见状，赶忙飞扑到领头猩猩的身上，撕抓他的面部。强烈的刺痛感让领头猩猩抓住诺亚的胳膊扔了出去。好在诺亚抓住架楼外面的绳索没有掉下去，然而领头猩猩却将他父亲的尸体拉了过来。看着倒在血泊之中的父亲，诺亚已然泣不成声。伴随着领头猩猩再次喊出了那句为了凯撒。受到电击的诺亚松开绳索，掉入进了下面的火堆之中。当部落被毁，自己的族群被其他猩猩虏获，踏上寻找之路的诺亚看到了父亲的金屋。尽管他与自己并不亲近，但带着属于父亲阖家记忆的金屋，时刻提醒着诺亚拯救已经支离破碎的驯鹰一族。诺亚经过一番深思熟虑之后，克服恐惧，穿过隧道。他告别了父辈为自己创造出的乌托邦，一脚踏入进了残酷且未知的独立世界。此时，人类用钢筋水泥所搭建的城市早已被绿植所覆盖。诺亚策马驰骋在这一片末日景象的世界当中，头顶的金屋不断嘶鸣，引领着他走向正确的道路。很快，诺亚就在路旁发现了自己母亲的毛毯。看着远方未知的路程，诺亚的内心有些犹豫不定。从小到大，他就没有离开家这么远过，周围陌生的环境让他终日处于高度警觉状态。只要有一丁点声响，诺亚就会拿起电棍，警惕地观察着四周，意识到自己的附近还有其他人的存在。诺亚躲在一棵大树之下，蜷缩着身体瑟瑟发抖。然而困意来袭，他很快就进入到了梦乡之中。醒来的时候已经是第二天早上，看着一旁的金乌，诺亚试图让它落在自己手上，结果金乌却对着他的胳膊就狠狠地啄了一下。剧烈的疼痛感也让诺亚对着金乌不断咒骂着。诺亚明白金乌其实就是自己父亲的化身，一直以来父亲经常会摆出一副严苛的面孔，促使着自己不断进步，不断成长着。收拾好行囊的诺亚继续踏上了成长之路。树林深处的一股浓烟引起了他的注意，诺亚举起电棍向着浓烟处慢慢靠近，然而凑上前却发现并无他人。就在他准备离开之际，却发现自己踩在了一块铁板之上，伴随着铁板打开，诺亚掉入进了坑洞之中。经过一番坠落之后，他重重地摔在了地上，抬起头看到了制作陷阱的红毛猩猩。红毛猩猩拿起电棍询问他来此的目的。面对威胁，诺亚赶忙表示自己此行是为了营救家人。听到这个毛头小子并非是面具猩猩一族，红毛猩猩放下电棍将他拉了起来，随即向诺亚介绍自己名叫拉卡，他的族群也同样遭受到了面具猩猩的迫害。本来自己和家人生活在这世外桃源之中，谁知有天面具猩猩从天而降，将那些不臣服于他们的猩猩残杀殆尽，自己躲了起来，这才逃过了一劫。谈话之际，诺亚注意到了拉卡收集的人类书籍。拉卡表示他们一族世代守护着这些书籍，在他看来这是人类保存思想的一种方式。虽然上面的那些符号自己都看不懂，但他深知这些符号的背后一定有着特殊的含义。倘若未来有机会可以破解这些符号，那人类就可以像凯撒时代一样蓬勃发展。听到拉卡提到了凯撒这个名字，诺亚也想起面具猩猩也同样提到过凯撒。拉卡表示那群无耻之徒借用着凯撒的名讳干着一些肮脏的勾当。凯撒的理念是团结在一起，人类才能强大，而面具猩猩却曲解了他的意思，四处消灭其他小部落，掳掠奴役大量的人类作为苦力。在他们看来，团结的意思就是集中力量办大事。显然，对于这名传奇帝王的故事，诺亚并不知情。常年生活在封闭的社会中，让他对外界的事情一无所知。拉卡告诉诺亚，早在几百年之前，凯撒就指明了人类的意义。他引领着人类不断进步，不断前进着，叮嘱人类不能杀害自己的同类。说着，拉卡拿起象征着凯撒的图腾展示给诺亚看。当下自己必须将他们一族的使命继续延续下去，将凯撒时代所留下的文明传承到世界的每一个角落。诺亚询问拉卡他们所居住的是什么地方，拉卡表示先前这里曾是人类的居住地，在凯撒时代还有一大批群居的人类，可如今存活在这个世界的人类少之又少，很难在这片土地上再次看到他们的身影。无意间墙上的壁画引起了诺亚的注意，诺亚当即就认出这是父辈们一直所提及的垭口，而拉卡却表示这明明是他刚才一直所说的人类。诺亚告诉拉卡自己先前曾见过一次人类，他们不会说话，跟野猪一样到处捡垃圾吃，因此部落长老就将人类戏称为垭口。拉卡解释到是源流感病毒让人类失去了语言功能，最初人类曾和猿类和平共处在这个地球之上，他们的传奇人物凯撒就出自于一个人类的家庭。听完拉卡的这一席话，诺亚也露出了难以置信的表情，新的价值观给他带来了强烈的冲击。拉卡希望诺亚能留下来跟自己作伴，如此一来自己就可以传授更多的知识给他。然而就在两人说话之时，一直隐藏在附近的不速之客终于露出了真容，原来是先前挤碎自己阴蛋的那名女孩。想起女孩在自己身上犯下的种种罪行，诺亚当即怒火中烧，跑上前对着女孩大声吼叫着，但一旁的拉卡却呼唤着让女孩回来。此时拉卡一直秉承着猿类和人类依旧可以和平共处的原则，因此他在见到人类之后表现得格外兴奋。听到女孩一直跟着诺亚来到了这里，拉卡也意识到他肯定遇到了什么事情，为此也决定暂时跟诺亚一路前去探明真相。就这样，诺亚的冒险之旅又增加了一名新的伙伴。看着盘旋在他们头顶的金乌，诺亚告诉拉卡那是自己父亲的老鹰，不断提醒着他铭记自己的使命。傍晚时刻，两人围坐在火堆旁烤火取暖。诺亚拿起电棍想将其修理好，拉卡这时突然将他打断。顺着拉卡的指向望去，诺亚看到了那名一直尾随自己的女孩。女孩躲在树后悄悄注视着两人的一举一动。拉卡丢出水果希望能获取女孩的信任，然而诺亚却对他这一举动疑惑不已。拉卡表示倘若他们能将女孩拉拢过来，也许就可以解释他们这一路走来的困惑。说罢向女孩介绍了自己以及诺亚。在看到两人并无恶意之后，女孩颤颤巍巍的匍匐上前捡起水果，重新躲到树后开始大口吃了起来。拉卡拿起诺亚的毛毯想让女孩取暖用，但此举却遭到了诺亚的强烈抵制。那是自己母亲唯一留下的遗物，有着很深的纪念意义。但看到躲在树后的女孩蜷缩着身体瑟瑟发抖，同情心的驱使下，诺亚将毛毯扔给了女孩。此时诺亚也意识到这名女孩跟其他人类大有不同，她好像并未受到源流感病毒的影响。拉卡提议他们就暂时叫女孩诺娃吧，毕竟诺娃这个名字在凯撒时代就广为流传。看着黑暗中
中这名伴随自己左右的神秘女孩。诺亚的心中也不断回想着拉卡今天给自己所讲的一系列故事。等到众人熟睡之后，诺亚来到了一处破败不堪的天文台。面对如此庞大的天文望远镜，诺亚明显有些不知所措。他仔细研究了一番，将眼睛贴在了目镜之上，看着大海星辰，诺亚也露出了惊愕的表情。那一刻，他明白了世界并不像父亲所说的那样，有很大的空间需要他进行探索。他爬上天文望远镜，想了解其构造，但显然他对人类所留下的文明一无所知。还在疑惑之际，诺娃从黑暗中走了出来，凑上前利用天文望远镜观察着星空。诺亚在他的旁边看着他的一举一动，显然此时他依旧对这名神秘女孩充满着敌意。隔天，诺亚将昨晚的经历告诉给了拉卡，他也解释不清楚自己到底看见了什么，但他深知天上的东西对诺娃至关重要。拉卡走到诺娃的跟前，让他做自己的马，诺娃也没有抗拒，跟着两人继续后续的旅程。走到一处水坑前，三人被一群斑马拦住了去路。显然，诺亚和拉卡并不认识这种长着条纹的马匹。无意间，诺娃好像被什么东西所吸引，慢慢走上前，顺着诺娃的目光望去，原来是一群人类。看着他们呆滞的目光以及迟钝的动作，很明显他们都是原流感病毒的受害者。诺娃对于他们的遭遇表示了惋惜。看到诺娃找到了他的同类，诺亚也表示他要去完成自己的使命。说罢，骑上自己的马匹告别了两人。拉卡走到诺娃跟前，询问他愿不愿意跟他的同类生活。从悲痛中缓过神的诺娃这才发现诺亚早已离去。拉卡告诉诺娃，他们两个终究走的不是同一条路，当下他们应该想一想接下来的打算。然而远方突如其来的马匹声瞬间让所有人警觉了起来。诺亚也听到了马匹声停住了脚步，伴随着面具猩猩的一声令下，水池周边的人类和动物瞬间乱作了一团，站起身向着后方夺路而逃。拉卡和诺娃也跟着人流奔跑着，可毕竟他们面对的是训练有素的面具一族。面具猩猩们扔出飞索，瞬间将几名人类打倒在地，释放捕网拖着被抓的人类继续追击。看到面具猩猩忽略了自己的存在，拉卡也意识到他们的目标只是捕杀人类。人群中，诺娃一不小心摔倒在了地上，不过他很快就站起身，继续奋力狂奔。前方的陷阱直接将4名人类困于网兜之中。诺娃见状掉头向着树林深处跑去，领头的面具猩猩吩咐手下四散前去围堵人类。远处的诺亚紧张地观察着下面的动向，他想做点什么，但又怕自己会因此卷入这场争斗当中。诺娃不断环顾着四周寻找逃脱之路，殊不知面具猩猩已然打开网兜将他收入囊中。拖拽之时，诺娃拼死挣扎从网兜之中掉了出来，起身向着一旁的掩体跑去。看到到手的战果就这样逃出升天，恼羞成怒的面具猩猩们开始疯狂地下马捕杀人类。拉卡拿起一根木棍向着诺娃所在的方向飞奔而去，领头的面具猩猩此时也发现了诺娃的身影，指挥着手下势必要将其带回营地接受审判。见到面具猩猩追了上来，诺娃连滚带爬钻进了草丛之中，借助着自己矮小的身躯，诺娃成功摆脱了面具猩猩的追赶。不死心的面具猩猩们分头搜寻着诺娃的身影，一不小心诺娃发出声响，让头领确定了自己的位置，周围的面具猩猩瞬间向着他所在的方向快速靠拢。看到自己的前后都有面具猩猩的围追堵截，终于在强烈的求生欲之下，诺娃站起身，大声呼喊着诺亚的名字。此举也让诺娃彻底暴露在了面具猩猩面前。也许是命运的使然，让诺亚有了救下诺娃的冲动。他拉起缰绳，向着诺娃所在的方向疾驰而去。头领也利用他强健的四肢在诺娃身后紧追不舍。眼看诺娃就要被头领追上，关键时刻诺亚抢先一步将诺娃拉上马。头领死死抓住诺娃的衣服不肯松手，诺亚当即对着他的脸部就是奋力一脚。看着两人已然远去，头领不甘心地嘶吼着。逃过一劫的诺亚又遭遇到了其他面具猩猩的围堵，好在这时拉卡及时出来救场，挥动木棍直接将那名面具猩猩拍下了马。就这样，三人成功逃出升天，向着远方策马奔驰。经历了1天1夜的逃亡，三人来到一处湖水边停了下来。看着诺娃瘦小的背影，诺亚很是不解，他居然可以说话。拉卡信誓旦旦表示这绝对不可能。听到两人对话的诺娃也转过头来，表示自己的真实名字叫梅。他知道诺亚的族群被带到了何处，随后梅向诺亚和拉卡讲述了自己的故事。在一个人类的定居点有一个猩猩王国，他的族群就被关押在了那里，自己此行也是为了前往那里寻找存活于这个世界上的人类。之所以自己向他们撒了谎，是因为自己的母亲曾告诫过自己，只要把嘴闭上就可以平安无事。拉卡询问梅他母亲的去向，梅表示现在就只剩下他一个。听此，拉卡也赶忙安抚梅，让他日后无需再担惊受怕，自己和诺亚一定会保护他的安全。正是因为有拉卡的存在，才让原本互不信任的诺亚和梅有了对话的机会。诺亚深知现在他们必须互帮互助，如此一来才能拯救自己的家人于水深火热之中。为此，他主动将自己的毛毯递给了梅。在诺亚的一番修理之下，电棍恢复了正常。而一旁的梅在看到此景之后，也露出错愕的表情。他不敢相信一个人类文明的产物，却被一个猩猩掌握其运作原理。诺娃没有吱声，转头继续睡觉。强烈的恐惧感让他更加坚定了要完成任务的决心。休息了一夜，三人再度启程赶路。梅带着两人来到了一处河水边上，看着湍流的河水，三人走上了一座木桥。诺亚举着电棍警惕地观察着周围的环境，拉卡在最后为他们断后。殊不知他们的脚下早已被面具猩猩们团团围住。看着从桥头走出的首领，诺亚赶忙让两人折返回去，但显然他们早已是笼中之鸟。没等诺亚反应过来，桥下的面具猩猩就将他扑倒在地。拉卡上前帮助诺亚，却没想到让梅置身在了危险之中。梅拼死挣扎和束缚自己的面具猩猩一同摔下了桥，好在梅抓住渔网，所幸没被河水冲走。看到梅的性命岌岌可危，拉卡当即跳进河水之中拯救危在旦夕的梅。毕竟没有什么实战的经验，诺亚很快就被面具猩猩踩在地上动弹不得。虽然拉卡成功将梅推上了岸，但却将自己陷入到了危险之中。诺亚想要拯救自己的同伴，但却根本无能为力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头领割断渔网，让拉卡葬身在了湍急的河水之中。临死前，拉卡的最后一句话是让诺亚团结猿族，传承凯撒的意志。就这样，诺亚和梅在头领的带领下来到面具一族的领地。
致命的源流感病毒席卷了整片大地之后，暴虐的猿族首领塞萨以其强大的力量和残酷的手段，在荒芜的土地上建立起了一个史无前例的猿族帝国。这不仅是猿族新时代的开端，更是世界新秩序诞生的序曲。塞萨命令手下带走了梅，诺亚也被推搡到了一处广场之上，在这里有着数以万计跟他一样被塞萨掳来的猿类。此时他们正在井然有序地搬运着各种物资。一扇巨型铁门引起了诺亚的注意，他很是不解猿类为何要在上面埋放炸药。还在疑惑之际，苏娜从一旁跑了过来，上前一把紧紧抱住了诺亚。见到许久未见的好友，诺亚悲喜交加，紧贴苏娜的额头讲述着自己这一路的坎坷。梅被面具猩猩带到了一间房间之中，环顾四周，发现这里到处遍布人类的文化遗产。就在梅拿起桌子上的一本书籍之时，一个老人从楼梯之上缓缓走了下来。老人告诉梅自己名叫崔维森，先前从人类的营地跑了出来，结果一不小心摔断了脚跟，塞萨路过将他给救了下来，后来自己就留在了这个猿族帝国，每天的任务就是给塞萨念一些人类的书籍。听此，梅当即痛斥了老人的不忠。在他看来，即便现如今人类的命运虽然已经是危在旦夕，但这个世界终究还是属于人类。梅的这一席话，老人并没有做出任何的回应。他知道眼前的这个女孩是自己的对立面，自己选择了躺平，而他选择了抵抗。见到母亲，诺亚卸下了他这一路以来的坚强，跑上前趴在母亲的怀里开始痛哭起来。突如其来的号角声打断了两人的闲谈叙旧，伴随着数以万计猿族高呼凯撒的名讳，所有一切的背后主使也在万众瞩目中走了出来。他跳上高台，尽情享受着下面自己臣民的拥护。What a wonderful day! Are you thankful for the words of Caesar? To be when I 靠着不断的洗脑，让所有猿族都相信他才是凯撒的接班人。但唯有诺亚深知凯撒的意愿并不像他所说的那样。母亲听此告诫诺亚，让他稍安勿躁。现如今他们寄人篱下，就必须对其唯命是从。表面上塞萨告诫所有人类要谨遵凯撒的教诲，和人类团结在一起，共存于这个世界之上。可实际上他早就已经窥探人类的科技已久。先前诺亚看到的那扇铁门后面是人类存放武器的仓库。塞萨深知，倘若猿族可以掌握这些高科技，那他们就可以再度进化，从而控制整个世界。一众猿族猩猩齐心合力拉着铁门上的钢索，见铁门毫无反应，塞萨命令手下点燃了上面的炸药。伴随着爆炸声响起，大家使出全力拉扯着钢索。塞萨满脸期待地祈祷着这一次他们可以大获全胜。然而这时铁链突然断裂，猩猩们也接连摔倒在地。看到猿族失败，货轮之上的梅也松下了一口气。塞萨让猿族不要气馁，他们早晚会打开这座宝库。梅深知当下他的任务已是迫在眉睫，因此他希望同样作为人类的崔维森可以帮助自己。但崔维森坚信世界已被猿类所统治，人类已然没有了任何可以翻身的可能。当下最好的选择就是做好一个服侍者，甘居人下。所以他直截了当地拒绝了梅的请求。虽然梅并不赞同他的这一番话，但是却没有做出任何的反驳。在他看来，只要没有利益冲突的前提下，他尊重崔维森做出的选择。母亲希望诺亚接受眼前所发生的这一切，但诺亚却表示自己必须完成父亲临终前的遗愿，将他们驯鹰一族带出这片苦海。谈话之际，塞萨的手下走了过来，让诺亚跟着自己去见他们的老大。诺亚颤颤巍巍地走进了塞萨的寝宫，在这里他见到了自己的人类伙伴梅。塞萨走向王座，热情地让诺亚不必拘谨，来到这里他就相当于回家了。然而眼前的一幕却让诺亚有些不知所措，自己的好友厄奈亚沦为了底层奴隶，看着他一脸茫然的样子，不知受了多少苦。塞萨走上前询问梅如何打开那座宝库。梅深知自己作为人类绝对不能让猿族拿到宝库里面的东西，因此从始至终面对各种逼问他闭口不答。见梅始终无动于衷，塞萨又将目标转向了诺亚，希望诺亚可以帮忙劝说，让梅告诉他打开宝库的办法。到时候他们猿族掌控世界，何尝不是一件喜事？梅听此告诉塞萨，自己也无法打开那扇铁门，因为铁门只有进入到基地里面才能打开。显然他的这一番话塞萨根本不信。他拿出一张地图放在了梅的眼前，上面清楚标注着此行他们的目的。看到谎言被识破，梅也无言以对。塞萨继续表示，人类就是这样两面三刀，他们为了自己的利益不择手段，所以千万不能相信人类所说的任何话。梅支支吾吾地想向诺亚解释这一切，但显然越解释不清楚。一旁的诺亚聆听着两人的对话，好不容易对人类的一点信任此刻已然全部尽失。不过相对于人类的欺骗，诺亚更在意的是猿族的未来。倘若让塞萨继续执政，猿类虽然可以不断的进步，但是绝大部分的猿类将活在水深火热之中。思索之际，塞萨已然走到了他的跟前。他知道诺亚修理好了那根电棒，因此他希望诺亚可以效忠于自己。看到诺亚有些犹豫不定，塞萨拉着他来到了窗户边上。他询问诺亚站在这里看到了什么。诺亚回答到自己看到了无数被掳来的族群。塞萨表示这里已经没有了族群这个说法，摆在他眼前的是一个猿类帝国，一个足以称霸这个世界的猩猩王国。属于他们的时代已然到来，当下只要他们打开宝库，人类的命运将会掌握在他们的手中。倘若人类再度掌管这个世界，他们就会跟之前一样被关进笼中。塞萨最后的这一句话，诺亚并不理解。在他看来，即便猿族与人类没有共处于这个世界之上，猿族也不至于会被人类关进牢笼之中。新的价值观不断给诺亚带来新的冲击。母亲走到他的跟前，表示驯鹰一族已然不复存在。诺亚指着自己的内心表示，只要他们还记着，那驯鹰一族就永远都还在。可母亲却表示，即便他们还记着又能怎样？现如今他们的处境已经是岌岌可危，稍有不慎就会葬送于此。所以无论如何，当下保全性命最为重要。看着落在残破大桥之上的雄鹰，诺亚深知，倘若就连自己也选择就此躺平，那驯鹰一族真的就彻底消亡在了那个长夜。突然的成长让金乌落在了诺亚的身旁，俯身聆听着这位救世主的自我救赎。看着拉卡临终前交给自己的那枚徽章，那一刻诺亚明白他必须做出反击，不能让凯撒的遗愿彻底被谎言所蒙蔽。终于诺亚得到了他一直以来想要的认可。金乌飞到他的手臂之上不断嘶鸣着，而这一幕也被一旁的母亲尽收眼底。此刻他知道自己的儿子已然继承了他父亲的衣钵，将带领驯鹰一族重整旗鼓，再创辉煌。晚上崔维森希望梅可以跟自己一起去服侍塞萨，但显然梅并不想背叛人类。崔维森走后
后，诺亚突然找了过来。此时他已然知道了梅的身世不简单，梅试图跟他道歉，但诺亚并不接受。诺亚询问梅他进入宝库的目的，梅表示里面有一个像书一样的东西，可以让人类重新开口说话。紧接着诺亚又询问他关于拉卡所说的和平共处，梅向他讲述了所有一切的起源，人类从主宰世界到自取灭亡。最后诺亚表示了自己来找他的意图，他希望他们两个能够彼此给予一些信任，互帮互助，一起推翻塞萨的统治。诺亚叫醒了自己熟睡的两个小伙伴，希望他们能够帮助自己完成这次任务。苏娜当即就爽快地答应了下来，但厄奈亚却开始变得犹豫不定。这段时间的经历让他苦不堪言，先前的锐气早就已经被抹平。诺亚并没有责怪他的懦弱，带着苏娜来到了梅的跟前。此时梅已经准备好了火药，想将围栏炸开，将宝库淹没在汹涌的海水之中。无意间梅抬起头，看到一个黑影缓缓走了过来。诺亚仔细一看，原来是厄奈亚。最终他战胜了恐惧，决定为自己的家园再拼一次。三个昔日的好伙伴紧紧相拥在了一起，随后将火药带分散到了围栏的各个角落。梅看出了诺亚对苏娜有意思，诺亚表示他们出生只差一个落日。闲谈之际，崔维森突然出现，打断了四人。他很是不解，明明安稳的生活就摆在他的眼前，但他却偏偏选择了一条不归之路。梅走上前，再度向他声明了一次，这个世界必须属于人类，如若让猿族当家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即便如此，崔维森也没有选择站对梅这边。看着他离去的背影，梅已然起了杀心。他跳到崔维森的背上，紧紧勒住了他的脖子。一旁的三元不知所措，呆呆地站在原地，看着人类互相残杀。梅最终勒死了崔维森。对于当下的情势，这是迫不得已的选择。诺亚将崔维森的尸体扔进了大海之中。这一刻，他终于明白了塞萨的那句话：在利益面前，人类终将不择手段。四人来到崖底，应对着海浪的冲刷，艰难前行。眼下他们必须爬上顶峰，方能进入到宝库之中。诺亚背着梅爬行于陡峭的岩壁之上，一不小心，两人差一点掉进万丈深渊。好在梅及时抓住诺亚，所幸保住了一命。顺着通风管道，四人进入到了人类先前遗留的基地之中，点燃火把，在基地之中到处搜寻着。梅找到发电机，打开开关，照亮了整座基地。原来先前这里曾是人类的地下避难所，只不过时过境迁，绝大部分的人类都遭遇到了病毒的侵袭，现如今留下的只剩下了这座空荡荡的基地。人类的文明让三个小伙伴目瞪口呆。梅拿起一把消防斧，让三人原地等待。好奇心的驱使下，诺亚跟着两个小伙伴来到了一间教室之中，从书柜里面拿出的书籍，终于让诺亚得到了他一直想要的答案。原来猿族先前真的被人类圈养在牢笼之中。此时梅拿到了他日思夜想的卫星通讯密钥，有了这一密钥，人类就还有生存下去的可能。转过头的梅看到了柜子之中的武器，为了以防万一，他拿了一把手枪，找到了诺亚三人，让他们赶紧跟着自己离开这里。看着停满坦克的仓库，诺亚满脸好奇的到处打量着。梅拧动铁门上面的扳手，整个基地瞬间警笛四座。他转过头告诉诺亚时间紧迫，赶紧去营救他的族群，等他们一到，自己就引爆围栏上面的炸药。然而伴随着铁门缓缓打开，诺亚的母亲突然出现在了门口。塞萨此时也从一旁走了出来，看着满仓库的高科技，塞萨欣喜不已。诺亚试图去营救自己的母亲，但却被守卫一把推开。塞萨感谢诺亚为自己做出的这一切，其实他一早就猜出他会为了营救自己的家人，铤而走险，选择与人类进行合作。自己先前就曾告诫过他，千万不要相信人类所说的任何话，而他却一而再再而三的选择相信人类。塞萨走上前，让诺亚在梅和苏娜之间做出选择。看到他始终都不肯做出选择，塞萨当即让手下割开苏娜的喉咙。千钧一发之际，一声枪响响彻了整个基地，猿族也受到惊吓，乱作了一团。等到众人反应过来，这才发现刚才胁迫苏娜的猩猩已然中枪倒地。看到基地之中居然藏有如此致命的武器，塞萨的脸上也洋溢起了胜利的喜悦。他知道只要自己拿到这种武器，整个世界将会为他所有。梅举枪让众员不要轻举妄动。塞萨表示自己可以放他一马，只要他告诉自己他手里的东西在哪里。看着梅坚定的眼神，诺亚也意识到了情况不妙，他不断呼喊着梅的名字，让他不要这么去做。但为了人类的未来，梅不得不牺牲这份来之不易的信任。在向诺亚道歉之后，梅跑到了外面，按下引线引爆了围栏上的炸药，浓烟散去，汹涌的海水扑面而来，将整个猿族帝国淹没在了一片汪洋之中。只是片刻，所有的一切化为了乌有。诺亚呼喊众人，让他们往基地里面逃难。跑得慢的猩猩都葬身在了湍急的海水里面。梅站在高台之上，观望着海水倒灌进基地之中。对于诺亚，他心中满是愧疚，但比起人类的未来，这是他迫不得已的抉择。诺亚拼死挣扎，爬到了一根管道之上，伸长手臂将自己的两个好友拉了上来。看着自己的族群被海水冲散的七零八落，诺亚高呼让他们跟着自己一起爬向高处。在送走最后一个族人之后，转过头的诺亚看到了杀害自己父亲的凶手，头领穿过水帘扑向诺亚。诺亚深知自己不是他的对手，于是赶忙向着高处跑去。头领也不甘示弱，在后面紧紧跟随。两人在狭小的环境之中到处穿梭，诺亚一不小心被头领给拉了下去，两人双双掉进了海水里面。冒出水面的诺亚抓着管道大口喘着粗气，看到头领又追了上来，诺亚钻进了管道间的夹缝之中，借助自己矮小的身躯成功摆脱了头领的追赶。想到自己的父亲先前死于他之手，诺亚故意惹恼头领，让他卡在了管道之间。就这样，伴随着海水的不断涌动，头领最终葬送在了诺亚的跟前。诺亚爬上顶端，来到了先前进入这里的天台。此时自己的族群早已在这里等候多时，看到大家都平安无事，诺亚也松下了一口气。然而大难不死的塞萨突然从他的身后冲出，直接将他抱摔在了地上。旁边的猩猩想上前帮忙，却直接被塞萨给吼开。如今自己的王国尽毁，他势必要让诺亚为此付出代价。说罢，抓着诺亚重重摔在了地上。没等诺亚起身，他又拉着他来到了悬崖边上，准备当着他族人的面将他残杀殆尽，毁掉他们驯鹰一族逃离这里的念想。无意间，诺亚注意到了天空的雄鹰，他忍着浑身的剧痛站了起来。塞萨走上前，不断嘲讽着他。诺亚没有理会，开始呼唤起了金乌，其他族人也跟着一起召唤他们各自的雄鹰。诺亚伸手让金乌停在了自己的手上。没等塞萨反应过来，一只雄鹰对着他就是一击。尽管一路上诺亚都在摆弄那根电棍，但是最后帮他战胜塞萨的却是父亲的驯鹰术，这也标志着他终于能肩负起父亲传承给他的族长意志。族人的期望，血脉的传承，最终具象化成为去而复返的群鹰，协助诺亚克敌制胜，拯救驯鹰一族于危难之中。塞萨在数以万计雄鹰的围攻下摔
下高台，掉入进了掀起的海浪之中。在将族人从海滨部落解救出来以后，诺亚带领着族人重建了家园。他戴上了和父亲同样款式的臂环，完成了属于他的成长。梅牵着一匹马来和诺亚告别。经此一事之后，双方都知道他们两个种类固然不能和平共处于这个地球之上，但是先前的友谊终究无法忘却。两人都不知道下一次见面他们会是朋友还是敌人。梅告诉诺亚自己会复兴人类的文明，虽然诺亚明白这一做法会威胁到人类的生存环境，但是他还是将代表着凯撒的信物交给了梅。梅很感动，他们在静默中告别。两人谈话之时，梅的一只手紧紧握着一把手枪，而另一只手则准备着一次艰难的握手言和。告别诺亚的梅驾马驰骋在荒无人烟的平原之上，最终他在一个破败的基地前停住了脚步。一个穿着防护服的女人接下了他手中的密钥，匆忙地跑到控制室交给了其他的人类。梅走到卫星矩阵前，紧张地期待着他们的计划能够奏效。伴随着女人将卫星密钥插在了电脑之上，所有的卫星同一时间开始运作。女人通过话筒寻找散落在世界各地的人类，在听到回复之后，整个基地瞬间炸开锅。诺亚骑马带着苏娜重返了那座天文台，虽然塞萨已经被自己杀死，但是他那句人类要进化就需要宝库里的知识却深深影响着诺亚。世界正在不断的变化，如果人类不寻求进步，就意味着挨打。诺亚抬头仰望着星空，同一时间梅也看向了天空。在未来，人类和猿类还将迎来更大的冲突，新的故事还将继续。